我只能说它是一只笨鸟啊，它怎么不想飞出去啊？我都已经开灯了，我刚才还在墙壁上面看到它，看，我还以为它已经走了，现在有点麻烦，我要再把它找出来。我是希望它赶快飞出去啊，灯都开那么明显了。好，我等下再录好了。